起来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我也是。不一定要收在这里头哈。要下暴雨了。奶奶说她要去，那个楼上收那些她晒的粮食。我说我去给她收。你要回家，你要回家，你要拿起来。不收啊？你要回家，打一不打？打。慢点哈。我这里收了，灯笼们下面哈。好，乖，赶紧回家，赶紧回家。好，别吹了，这到底打一不打？好，现在让奶奶回去了。我们去给她收起来。这么晚了，她还要起来收拾这些东西。打电话给小冰雹。真的？快点！我让奶奶回去了，我给她上弄。下这么大的雨，我在担心奶奶们他们那边的房子，因为如果下大雨的话，那边的房子就不会的，那个它会渗下去，它不会起沟水的。如果起沟水，今天晚上下的特别大的话，它家里面就会被淹的。对，这奶奶晒的萝卜，你看，哇，打雷了，快点！你赶紧！呀，这么晚的他也来收这个，太危险了。而且等一下，像他收一会儿了之后，还得慢慢的走过去。对，那个时候都已经开始下大雨了。对，要是摔一跤或者感个冒，那就麻烦了。娃娃机好了，孩子们已经很棒，一会儿就收完了。你帮一下，下雨了，快点！下这么大的雨，你看下面地里面下好大，县城在下冰雹。你要睡觉了，喂吧。不能，这边来一张。要是奶奶来收的话，肯定来不及。对，快点！现在都已经在开始下大雨了。下了好大雨。快！来把你收回来了。你来收肯定要搞事噻。对，等在这边。天天下雨方便了。好的一天，这边也不出太阳。你妈养狗的，这下雨跑要着安喽。应该不到啊。今天晚上小到吧？你们要注意安全哈。麻烦你们了哈。没有，他们过去了哈。走了，回去了。一直都在担心奶奶家房子这里。哎呀，看一下，能不能看到？它这个排水沟被那些泥巴和石头淹没的，就不知道今天晚上的雨下的大不大。如果下特别大的话，起沟水了，那个水渗不出去，它就会往屋里面渗。我们明天一早过来看一下。我们要保证爷爷奶奶的安全。对，不知道要是下冰雹的话，今年就完了。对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下冰雹的话，那边的那个烟花季里的花全都会被打掉。对。还有那一你这开的花也会被打掉。快点，下大雨了，等一下打湿了。突然就下了这么大的雨，一点预告都没有。还好我们跑得快。对，而且还在打闪电，电闪雷鸣，你看，好吓人啊！要是我一个人的话，我好害怕。还好的，小时候我们经常经历这种。一人把那个娃娃又掉在地上了，在你脚下。这雨越下越大了。希望不要下冰雹吧。听说县城在下冰雹了。我也不希望它下大暴雨，
下大暴雨，我们明天要起早一点去看一下爷爷奶奶他那边有没有起沟水。要起沟水了的话，我们要赶快去把他那边处理一下，用锄头去给他挖出一个临时沟出来。对。这衣服会不会被刮跑？把它外面的衣服收进去吧。收衣服了。下雨了，收衣服了，一恒。哇，好久都没有下暴雨了。但下暴雨了，我们的水应该能保障了。对，水是多动的。你太矮了，让叉叉来吧。要不要收进去啊？会感觉会被这个雨飘进来打湿啊，好不容易干的。把它叠在屋里面。那现在收吧，你等一下，待会儿出去跑了。这个风太大了。一恒，赶紧进去，在下雨，打雷了。这个天气，今天白天都是很大的太阳，说下雨就说下雨。白天我还穿的短袖了。对，感觉下雨下来又会冷几天。果然春雨来了。春天下雨的话，它这个雨季会越来越多的。对，难怪昨天我回老家去，发现那地上全是湿的。老爸说要下暴雨，才知道，最近有暴雨。对。下雨的好处就是我们不缺水用，下雨的坏处呢，就是我们新修的这条路又会停很久。对。他这个鞋子也你在吃啥啊？一恒，少吃一点糖，谁给你的？叉子给你的吗？是不是叉子给你的？我还有牙牙。你还有牙牙？哇，刮了好大的风呀！妈妈说不让你进去吵妹妹，你又去叫妹妹，赶紧出来！哇，狂风暴雨要来了！好不容易晒干的。对，晒了好几天才晒干。因为就出了这几天的太阳，前面都一直特别冷。叉叉要把我们今天打的米扛进去，我们用三轮车拉下来的，怕下雨就把三轮车给骑上去了。在我骑三轮车上去的过程，我发现奶奶要过来收东西，所以说就帮她一起收了。还好，现在毛路通了，我们拉东西直接拉到家门口了。对，不像以前一样要从山那上面扛下来，扛得可累了。收那么多衣服。大家听，电闪雷鸣。县城下了好大的冰雹，但是我们这上面好像没有下冰雹哎，还好还好。看，晚上感觉被这个电闪雷鸣弄成白天了。看，这个风好吓人呀！还好把衣服都收了，不然到处吹。看见没有？晚上这么一会儿就已经有这么大的雨水下来了。这么一会儿就已经这么大的雨水了。哎呀，好担心奶奶家呀。